把身体养好叫健康，把心情养好叫聪明，把自己的日子过好，这才叫本事。人生的下半场，拼的就是健康。钱财再好，好不过生命；名利再大，大不过健康。你永远不知道明天和意外哪个先来，平安健康就好。只要今天的你能比昨天快乐那么一点，你就是自己的人生赢家。人生苦短，本来就是减法，来日也并不方长。忙时要把饭吃饱，闲时要把身体搞好，适当放松，降低欲望，不要什么都想得到，要那么多你又带不走，一天也就3顿饭，钱财再多带不走，健康快乐才值钱。走过半生，你就会明白，健康就是存款，快乐就是利息。照顾好自己，你才既有存款又有利息，世界才会属于你。